虞美人，宋·苏轼。波声拍枕常怀晓，细月窥人小。无情汴水自东流，只在一船离恨向西舟。竹溪花圃曾同醉，酒味多余泪。谁教风渐在尘埃，运造一场烦恼送人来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饮别后归卧船中，只听到淮水波声如拍枕畔，不知不觉天又亮了。从船篷缝隙中所见之残月是那么小，汴水无情随着故人东去，而我却满载一船离愁别恨独向西舟。竹溪的花圃之间，你我曾经一同大醉，当日欢聚畅饮时的情意胜过别后的伤悲。谁让我偏偏在芸芸众生之中发现了你，并与你成为朋友，这才酿成了今日分别这样一场烦恼。